大家好，我是刘毅。这个季节的莲藕特别好吃，今天就用莲藕教大家做一道在饭店很有特色的菜，那就是芝麻藕条。甘香酥脆，老少皆宜，既可以当菜又可以当零食。大厨今天分享详细的做法，你一定能够学会，喜欢的朋友可以试试。首先来准备一节莲藕，挑藕的时候大家一定要记住，两头两尾切就不要有破损的，那样里边很容易残留泥沙，不好清洗干净。接着用刀切掉两头两尾不要，再用削皮刀削掉外皮不要，而且购买的时候一定要买这种新鲜的，吃起来口感更脆，水分足。削好后放入水中清洗干净，主要是洗掉表面的淀粉，这样才不会氧化变黑。清洗至颜色鲜亮，然后捞出控干水分，接着来改刀，先从中间切成两半。可以看一下这个藕心里边是没有泥沙的，再改刀切成厚薄均匀的片。再切成条，这个粗细程度和筷子头的厚度差不多就可以了。全部切好后装入盆中，接着再来准备一些生的白芝麻，做一份菜的量大概需要50克，这样吃起来才越嚼越香。准备好后，接下来起锅烧水，先煮莲藕。水开后，保持大火倒入锅中，用勺子多推动几下，让其受热均匀。放入少许的食盐，增加底味。保持大火煮至2分钟左右。这时候的藕已经达到了60%，然后用漏勺捞出，接着另起锅，把锅烧干后倒入多一些的植物油，再把控干水分的藕条倒入盆中，接着来调味，再次放入少许的食盐和小半勺的胡椒粉，少许的香油增加香味，用筷子慢慢的翻拌均匀。拌匀后再放入一个鸡蛋黄，这样不仅颜色好看，而且吃起来口感还会更好一些。继续用筷子翻拌均匀。拌匀蛋黄后再放入一勺的玉米淀粉和一勺的吉士粉，这个不需要太多，主要是锁住藕的水分和香味。如果没有吉士粉的，也可以适量的多放一点玉米淀粉，继续用筷子翻拌，像这样就可以了，不用太干，要湿润一点才能够很好的沾上芝麻。接着倒入芝麻，这个切记不要一下倒入，最好是分2到3次倒入，这样芝麻才能够很好的粘在每一根藕条表面。做这个菜要想好吃，最好是用粉藕，吃起来口感更香糯一些。学会这个做法，不仅可以做莲藕，而且还可以做土豆或者是山药之类的，尤其是孩子女士特别喜欢吃。这个做法也很适合家庭操作，几分钟就可以学会。通过3次放入芝麻，已经很好的粘在每根藕条上边，这样扎出来吃着口感就特别的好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开始炸制，炸这个油温稍微要高一点，大概5成热，也就是手离油面3寸左右，感觉特别烫。再把藕条慢慢的放入锅中，一定要从不同的方向放入，这样才不会粘连，受热均匀。如果炸制的比较多，最好是分2锅炸，炸出一部分先捞出来，
再用同样的方法把剩下的下入锅中。待全部下完后，先静止3到5秒钟左右，再倒入提前炸过的一起炸至，保持中火炸2分钟左右，炸干多余的水分，然后用漏勺捞出。做这个菜最好是要复炸一次，主要目的是去除多余的油脂，口感吃起来才干香酥脆。捞出后等油温升至6成热，再次倒入锅中，保持大火再炸1分钟左右，炸至藕条都漂浮在油面，颜色黄亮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如果喜欢吃更干香一点的，时间就稍微再炸长一点。然后用漏勺捞出，这时候芝麻的香味特别浓郁，可以听下这个声音，特别的酥脆。装入盘中，放入一些椒盐或者是自己喜欢吃的蘸料，就可以美美的享用了。喜欢吃藕的朋友，这个做法你一定要收藏起来，尤其是女性朋友，俗话说女不离藕。喜欢吃口味偏重一点的，可以放入一些花椒辣椒炒制一下，这样一道简单家常、外脆里软、营养美味、老少皆宜的芝麻藕条就做好了。喜欢的朋友记得帮忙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、收藏。我们明天再见。